更一点更有型。那个直播间老有人盯着，看着咱们了，不能侧着，也不能乱动。高尔夫咋了？迈腾和 CC 哪个优惠多一点？价格是一样的吗？CC 优惠多，但是 CC 原价本来就贵，CC 优惠三个 W，但是 CC 最便宜的一台25个，迈腾最贵的一台252,900，迈腾的优惠力度15,000左右。这让你怎么选？你喜欢哪个车型选哪个。CC 无边框大溜背小翘臀是那个轿跑车，迈腾是商务一点黑颜色的，比较商务点了。车型你总得挑出来一款你喜欢的吧，车价都不要紧，主要是你喜欢哪一台车，对不对？对不对啊？想提一台大众旗下的什么什么，你说那英文字母我读不上来呀、啊、那是啥车？我好幸福啊！为什么你这么幸福呢？那二点那个高尔夫 2.0T 高功率没有卖着，你说是 GTI 蓝针，那个27还是28个？那个您需要订车，我们都不卖，卖的是高尔夫常规版本 1.4T 的那一种156的那车。你要那个高功率那种，你得订啊，晃起来才符合姐姐的体质。直播间里面不让说这些词句。老有人盯着我，老想给我抬走，哼。SUV 都有哪一些？有小型的，有中型的，有大型的。小型的 SUV 我们一汽大众卖的有探影、探歌、145，中型的有探岳、探岳 GTE、ID4、ID6，大型的有揽境和揽巡，三十来万了。这几款车型，你们可以根据车价，包括这个车型去选一下自己想要了解的车。你想买一台小型 SUV 还是中型的还是大型的？形状不一样啊，大小不一样，车价不一样，好不好？1.4T 的宝来裸车多少？看看你想要了解哪一个动力了吧？1.5自吸的宝来，还是 1.2T，还是 1.4T？选出来一款你想要了解的动力，想要你想要开的动力，月月给你算算优惠过后的哪个裸车价，裸车价好不好？高尔夫 R 揽啊，169,300啊，169,300。听它的落地价，点关注，点过以后打屏幕上面点过了，月月给您报报粉丝落地价。首先你得成为我的粉丝啊，成为我的粉丝。几点了还不下班？正常的工作时间啊，6点到8点给大家播。这会儿的话还能给大家互动半个小时，8点才下播呢。直播间的所有好朋友们啊，我们问世间情为何物。无非直播间的所有好朋友们点赞点关注，对着屏幕给月月点点赞。咱家本场点赞现在是12,000了，达到15,000的话，斜斜给大家掉那么一下下，好不好？点点这个赞赞，达到15,000，斜斜可以掉一下。那谁没点关注，左上方关注给月月点一点啊，成为我的粉丝，今后的话由月月来宠你们。点关注的念名字哈，我看看谁点关注，给你们念名字。邯郸可以去安阳提车，当然可以啦。你们任何地区都可以来我们安阳这边提的。我们家一汽大众的车是支持咱大家是全球购啊，全国各地各大民族各大国家的人群都可以来这边买，都可以来这边买车啊。那个故事延续，你想了解那个2023款新款宝来 1.4T 最顶配是吧？1.4T 最顶配的宝来呢，有一个自动尊享是41,900，停它落地价位的话，落地范围在135,000左右。你一定要在3月底之前把这车提到手，你才能拿到河南省的补贴，才能以低价把这车提走。直播间最下方右下角，咋今儿的小风车又掉了啊？大概就是35,000左右。直播间咱只报价，它不议价。有任何疑问可以来店里找月月面谈，好不好？那个我们继续往下走哈，月月是自己的号吗？不是，这是公司的号，这是一汽大众安阳仕达店的公司号。想要月月自己的抖音号开播了，你们可以去榜上找找我，我的抖音名字叫月月，我在直播间，我不知道我在榜几，你们可以关注好不好？打字也看不到，当然能了呀，你重新打一遍我看看。 1.4T 裸车多少？是41,900的那个什么宝来啊，宝来内部优惠力度17,000左右，是41,900，你去了17,000，那是多少？13万4的裸车价，加购置税车险，再减去一笔补贴，啊，最少是35,000左右啊。
白天几点播？白天的话是12点到2点，晚上的话是6点到8点。每一天2场直播，每一场直播2个小时。小姐姐个人抖音号就在直播间，你们去巴拉巴拉那个榜上看我在榜几？榜几啊？抖音名是月月，月月啊。是河北的吗？不是，咱们家是河南安阳，河南安阳啊，河南省安阳市，河南了呀，河南了。上来我们家买车车啊，我们这边我们的地区的牌照都是豫艺呀，豫艺啊，那个对呀，优惠多少？内部优惠力度17000，找月月买车给你们按粉丝福利继续优惠。3月底之前，你要是能把你要的宝来1.4T 自动尊享提到手。你就能拿到我们的那个补贴，补贴那种车车补贴能补贴个7000左右，能拿到这笔补贴啊！我们继续往下走，